引起你心念的怎么样浮动哦。那么所以呢，当我们不能够意会跟觉知，原来我自己的心呢，第一个状态是它会跑来跑去。第二，你自己可以引导你自己朝向一个什么方向。那如果你不能意会的话，那么人的一生是怎么样？完全受环境控制跟左右，完全受到，那么呢，乃至于慢慢老了，身体不舒服啊，这样呢，你就日子呢过得很不好，然后所有的这个怎么样，心念呢就在自己身上打转，有没有？那像有些老人家啊，你有没有感觉那个什么，就很爱唠叨，有没有？唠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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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他们讲，是不是？有时候静静的看，有时候我会静静的看。到底这些人在想什么？你让你的心没有目的的，让你的心怎么样呢？毫无保护的去受到外境的干扰，一下子哭，一下子笑，一下子忧虑，一下子想东想西，这样也是过一生啊，这样也过一生啊，而且时间都浪费掉了。而且不但浪费掉，慢慢的人到后来怎么样？身体如果慢慢的衰老，你会把所有的注意力放在什么？放在自己怎么样最在意跟最痛苦的那件事情上面，不是吗？好，那么禅修是要我们做什么事情？你知道吗？第一个，觉知心念。觉知心念有什么状态？心念有什么状态呢？就是心，它有记忆的功能，所以我们要常常意念，常常意念，要能不能？好，问题是要意念什么？你总不能意念不好的我常常讲一个故事，我相信你们也听过，对不对？我说有一个媳妇儿呢，怎么样遇到一个不好的婆婆，对不对？那个不好的婆婆很会骂人而台湾人，然后骂一些很这个怎么样，很经典的这个语言。那她是个外省小孩，她听不懂，对不对？但是她从她婆婆的那个眼神跟这个口气中呢，怎么样知道什么呢？知道她在骂她，所以她就怎么样，很认真的去把她的声音记下来，然后到处去问人说，到底她婆婆骂她什么？然后还记笔记，常常复习，这样懂不懂？所以他的心也常常在念什么？念人家对他的不好，这样懂不懂？那你同样一个时间，你把它花来念对自己有益的，还是要把它花来怎么样去记忆那些会对自己有损伤的？你们觉得你们喜欢做哪一个动作？你们觉得呢？你们想要引导你们的心朝向对自己有益、对自己进步的方向，还是怎么样？还是受外面环境的左右？人家刚刚责备你人家刚刚挑剔你，然后你坐下来这边一直生气他有什么了不起那他不是也怎么样吗？那他为什么对我这样？你的心要放在哪里？是前者还是后者？你不知道后者？前者真的真的我为什么会问这句话？就是说，这是想，我想这样，可是做到了没有？如何才能做到？透过修行，就是你只有透过修行才能做到。好，所以呢，佛陀告诉我们说，把注意力放在什么？放在身体。为什么要放在身体？第一个，它是浅身，它跟浅身有关。你放在心念，心念到处乱跑。所以呢，放在身体，比如说你们现在坐着，我就知道你们坐着，可是你们心里有些还不知道想到哪里去，对不对？所以呢，第一个先把注意力放在自己的身体，放在自己的身体的什么呢？行住坐卧。所以呢，进来禅修不是进到这个怎么样不是进到这个禅堂里面坐着才开始禅修是这2天你在这个课程中你的心都要常常提醒自己，回来，专心的。走路就是走，去观察觉知自己身体的姿势，当你在走路的时候，你是用哪一些肌肉？是不是？有些人用小腿走路，还拖着走，对不对？鞋子拖着走。有些人怎么样呢？站着端正，把胯抬起来。所以你在走路的时候呢，你的心怎么样？你要指挥你的心，不要乱想。有时候在走路的时候，哎呀，那这个到底怎么办呢？那怎么样呢？好，那再转回头，有没有？这就是心乱想所以呢，我们要学习指挥我们的心放在我们的身体，走着的时候停止的时候，坐着的时候，躺着的时候，你都要去观察
什么样子是最好的姿势？接下来语默动静，那当然呢，我是提醒各位同学，好不好？我们好不容易这个能够安排2天的时间其实你们能够安排2天的时间来禅修，有时候也不容易啊。有些人很忙碌是不是甚至我还听说呢，有香港的这个朋友昨天把事情做完呢那么搭飞机赶到，是不是所以呢，我们有缘在一起禅修，那就怎么样，好好的珍惜这2天的时间。我刚才讲的话一句都不要讲，对不对？不要在那边你是谁呀？你好吗？怎么样？聊天，然后你就问自己说讲了会怎么样？多会快乐还是会怎么样对自己有什么用？是不是所以呢，自己的注意力呢要常常放在什么呢？有意义的地方，而且一直调整自己，这样子做，这样子做，我们的生活呢就会越来越快乐。为什么？因为你能够体会到第一件事情，而且是很重要的事情，原来我自己能够引导着我的心走向好的方向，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好消息。好，这样了解吗？所以呢，在经典上这个也有记载，就是佛弟子们他说呢，这个没有学佛之前心呢常常怎么样受外境的这个影响，这个上上下下。等到慢慢学佛，他才知道怎么样，原来自己的心有力量，让自己快乐。我常常讲，如果你的快乐是建筑在别人身上，比如说，人家一定要称赞你，你才会快乐。那他如果不称赞，你是不是要拜托他？拜托他，你称赞我一下。这个，我们这样听起来很可爱，对不对？很好玩，对不对？有时候小孩子跟小孩子之间不就这样吗？小孩子就是这样对不对？他把他的快乐放在怎么样？放在他父母要不要称赞他？第二，他把他的快乐呢放在怎么样呢？最好的他父母都称赞他，不要称赞弟弟，怎么样？他把他的快乐放在怎么样？只要他爸爸妈妈不要多称赞弟弟，他就快乐，有没有？很多人是这样子的。那么当时这样子的时候呢，他的心怎么样？快乐都是拜托别人给他快乐。我觉得拜托别人比较辛苦的，而且有时候求得到，有时候求不到。可如果自己呢，你告诉自己就是说，我自己该做什么，我做好了，我给我自己肯定我给我自己自信。我功课考得很好我想到我一个这个朋友，他就说他这个读书的时候都怎么样，都不认真所以呢分数都很差。后来有一次呢，他突然他碰到一个很好的数学老师，启发他，他就很喜欢数学。然后呢怎么样呢？后来第一次呢考得很好，考80-90分，然后拿回家给他爸爸妈妈看，你知道妈妈说什么？你敢偷牌你敢偷牌我了，是真的了。我讲台湾可能有些人听不懂。他拿回去给他妈妈，他妈妈说你是不是偷看人家的？他说没有，真的是我自己考的。他妈妈都不相信，你知道吗？所以他就也很懊恼。可是他说好景不长，他说那位老师怎么样？只教他们1学期还是什么就搬走，然后从此他的分数呢又回复也来了。然后他妈妈就说你不偷看人了真的很可怜，你知道吗？所以你想想看如果你的快乐是建立在怎么样妈妈称赞你，那考得到你就高兴，考不到你就难过。但是如果你的快乐是建立在自己说我自己做什么我做好了，我肯定我自己，那么别人无论对你怎么样，你不太会受影响。有没有感觉？我告诉你们，不但是小孩这样我们人活着，其实怎么样？我们的心都向外求，很可怜。我们都求别人给我们，不是吗？求别人给我们，求别人肯定我们，求所有的。可是有时候求得到，有时候求不到而且我问你，你求人家给你，人家也求你给他。可是我们每个人都在想说，你为什么不给我？我们从来没有想到说我要给人，知道不知道？所以大家都很痛苦。我那个时候呢，在大学里面教这个慈悲观，
慈悲观是在那个下一阶段的功课啊，在这4个单元里面，教不到慈悲观啊，因为你们还用不到慈悲啊，你们自己把这一关好就已经会很快乐了这样啊。那我在教慈悲观的时候呢，我就跟他们讲，我就问他们啊，我说慈悲观呢到有一个阶段的时候呢，要祝福别人快乐啊，尤其祝福你旁边的人都要祝福他们快乐。哎，那我就问他们说，我说同学们，我请问你们啊，你们希不希望别人祝福你快乐？他们说希望啊，就这样，你们就这样，希望别人祝福你们快乐，希望啊。好，那我就再问说，我说那你们有没有祝福别人快乐？他们说没有。我说那这样哦，你们都怎么样啊？都喜欢别人祝福自己快乐，可是你们从来怎么样没有想过要祝福别人快乐？我说彼此的愿望都落空，不是吗？所以你们应该怎么样？常常祝福别人快乐。好，那当然这是慈悲观啊。好，那我们现在还是回到我们的课程。我们在禅修啊的第一个单元呢，除了要照顾我们的色身，重要的是呢，要把佛法的第一个很重要的精神拿出来，就是什么呢？心为主导。我们的心有能力让自己快乐，纵然遇到任何的情境，你都能够让自己快乐。好，那么如果你的心呢，常常处在一种不快乐的状态，久了，它就会成为怎么样？成为一个轨道，一个悲伤，一个习惯悲伤、沮丧、痛苦的轨道，然后你的生命就会呈现那种状态。好，就像呢，对不对？我们所有的行星绕着一个轨道走，走久了，你就会怎么样？就会习惯那个轨道。那么呢，透过佛法，能够让我们的生命怎么样？我常常讲叫做怎么样？脱轨演出。我们要脱离原来的不好的轨道，我们要走向新的轨道。那么呢，谁能够带着我们走向？谁能够带着我们的生命走向新的轨道？佛法给我们方向，给我们方法，但是关键在谁？在自己的心念哦，这个非常重要哦。所以呢，禅修是什么呢？第一堂我一定讲课，就是呢给大家一些好的观念。接下来就怎么样？教大家方法，然后你们就要开始练习。快乐谁能给？自己给哦。那么当我们自己能快乐的时候呢，接下来怎么样？还要把快乐散布给所有人啊。好，那么的心念呢，放在我们的身体，觉知它。接下来习，其实教安波念就是观身习接下来还有教32分身分这个我们的课程讲不到，这个因为它要定力才观察得到。那重点是怎么样？我们这次的课程要讲4大所造色。4大哪4大？地水火风。好，那么我们先看一下色法的特性。哪些特性呢？地、水、火、风好，那我们来看你不要把地呢想成就是土地因为呢，它用一个名词呢来怎么样表达一种状态？地就是什么？地就是什么？跟坚硬有关的，好，所以我们怎么做呢？那我们说4大，我们照见五蕴皆空，五蕴皆空，第一个是色法，色法中再把它拆成4大，对不对？那我们说坚性我这边给大家一个比喻，就是软硬度。那么当我们说色法的其中的一个特性是地大的特性，它是呢以坚为性，那么呢它的特性就是软硬度。当这样子的时候，我们只是在听闻，这样知道？然后我们在思维。那接下来什么叫做修行什么叫做修行它的这个地大的特性呢是要用深处，就是呢你的意识呢透过你的深处，我们的这个皮肤不是有触觉吗？对不对？要用深处去触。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先来做一个动作你